这才叫薅羊毛。满满1斤重的薄皮纸壳马，你看看才多少钱？因为商家用包装的钱升级了品质，所以别看价格低，但是颗颗饱满，皮薄韧大，小鸟越吃越上瘾。不仅给鹦鹉补充了足够的能量，还让它们更好的繁殖下蛋了。平时守卫它们，就能和不听话的牡丹增进感情，让咬人的小太阳也温顺了下来。关键它是高蛋白低脂肪的，小鸟吃再多也不会上火，好吃便宜又好玩。家里小鸟爱吃麻子的，羊毛赶紧薅。